写给你的信。这封信是写给一个曾经被忽略了爱的人。亲爱的，我不知道你是否还愿意读这封信，但我还是想写下这些话，不是为了挽回什么，只是想让你知道，我终于明白了。在一个偶然的机会，我遇到了一位僧人。这些日子，我在山中寺庙跟随僧人修行，远离城市的喧嚣，也远离了我曾经执着的一切。我开始真正看见自己，那个自以为是、骄傲又盲目的我。我曾以为只要努力工作，给你好的东西，就是爱你，但我错了，错得离谱。你说过你喜欢简单的生活，喜欢画画，喜欢静静地看书，我却从未真正在意。我总是忙着证明自己，忙着追逐我以为的成功。我以为你永远都会在我身边，直到那天你对我说要离开这个家，我才发现我早已失去了你。在寺里修行，我学会面对真实的自己。我不敢奢望你原谅我，但我想让你知道，我真的改变了。我不再是那个只会给予物质的人，而是开始懂得倾听、理解、尊重。谢谢你曾陪我走过那些年，那些回忆我会好好珍惜。如果有一天你愿意再和我说话，我会用心去听你说的话。愿你平安喜乐，深爱着你的人上。这信只是一份迟来的理解。如果你也曾爱过，也曾痛过，愿你在这段文字里找到一点安慰。